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鹏。我的频道是讲关于中文和中国的生活。如果你感兴趣，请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关注我，听真实的中文。我最近看到一个视频，一个在中国的留学生讲，他觉得中国人不善于表达。其实我也觉得他说的有道理。在从小到大的学习和生活中，我身边的确没有多少善于表达的人。我总结了一下，大概有以下几个原因。第一，中文相对于某些语言来说，并不是一个表现型的语言，就是很多语言习惯并不倾向于充分的表达自己的一些情感啊什么的。比如在英文中的 love 对应中文的爱，用英文可能会说 I love my mom, I love my dad， 但是中文中一般不会说我爱我妈，我爱我爸。写作文的时候可能会写，但是在现实生活中几乎听不到谁会这样说，除了小朋友。甚至英文可以说 I love my car, I love my 一个什么东西，对吧？但是你绝对听不到中国人说我爱我的车，我爱我的球鞋。中国人会说我喜欢我的车，或者我特别喜欢我的车，我特别喜欢我的球鞋，但是不会说爱。一般只有在特别浪漫的时候，或者关系亲密的情侣之间会说我爱你。再比如说夸人，英文可能会说 Oh my God, that's awesome, impressive， 一连串就来了。但是中文没有这么夸张，对吧？中文夸人一般就是不错，可以啊，挺好，棒。夸得厉害一点就是我操，牛逼，很难像英文那样直白的去夸人。所以从语言习惯上来说，可能中文的表现欲并不是那么强。第二，中国的文化习惯有所不同。比如说英文里问对方的年龄一般就是 How old are you， 翻译成中文就是你多大了。但是一般来说，我们更倾向于问你哪年的，意思是问你是哪一年出生的，然后再根据你的出生年份推算你的年龄。我不是说从这个例子说明中国人不善于表达，我的意思是说，对于同一件事情，不同国家的人可能会用不同的方式来处理，然后有些方式在中国看起来可能是正常的，但是到了其他国家可能就觉得不正常，这也有可能会造成不善于表达的印象。第三，有人说可能中国人比较内向，但是这一点我可能不太赞同，因为一个人的性格和行为并不是一句简单的内向或者外向就能说清楚的。有的人话少一点，可能就会被认为是内向的性格，但是这个人可能相反很喜欢和人相处的感觉，很喜欢进行社交活动，那你就不能说他内向，对吧？又或者一个人在不同的环境里会表现得不一样，比如在家人的面前话比较少，在朋友面前或者同事面前话却很多，你说这个人是外向还是内向的？甚至像上一条说的，不同国家之间的文化习惯不一样，有可能这个人做的事在中国看来是外向的，在其他国家看来就是内向的。所以说，如果说是不是中国人都比较内向，然后才不善于表达，我觉得这个事情还说不准。第四，教育。表达能力其实是需要练习的，但是从小到大，学校的教育更倾向于教一些科学或者文化知识，家长和学校都会觉得你只要考试成绩好，其他都无所谓。所以对于表达能力的培养和引导基本上没有，这是教育中的一部分缺失，以至于大部分人要在进入工作后才会慢慢的接触表达能力的练习，而且大部分人只有通过自己的自学来练习。我觉得完全可以在学校开设一门这样的课程。表达不只是为了大家能够互相协作，表达自己的感受和声音同样重要。如果一个人心里有不开心的事情，如果他不善于表达，这个事情就只能一直埋在心里，然后越来越不开心，越来越不开心，甚至变得抑郁。但是如果能把这些不开心的事情说出来，引起别人的共鸣，那就会好很多，可能就不会有那么多青少年的心理问题了。好了，你觉得中国人是不是不善于表达呢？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吧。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话，就帮我点个赞，订阅我，打开小铃铛，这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我是鹏，我们下次再见。